我们过去讨论印太局势，我们一直在看一些有关于军事或者是政治方面的相关消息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请到崇慧来到现场，我们要来讨论同样也在印太地区，但是呢，海南岛最近这个地方成为了中国的一个标的，而且跟经济有关系。崇慧，对，没有错。中国政府呢18号宣布正式启动海南岛的全岛封关。但这封关呢，不是封岛，而是进一步的扩大开放。换句话说啊，他们就是要拼经济。首先呢，海南封关，简单来说呢，就是把这个海南岛的全岛打造成一个海关监管的特殊区域。也就是呢，中国地区和海南岛呢，所有的商品税率呢会完全不同。我们就以这个苹果 iPhone 17的 Pro Max 256G 来说啊，官网的售价呢是9999人民币，但是如果你在海南岛买，免税价是直接省了700，换算台币呢就少了快3200。换句话说啊，想买精品的话，像是这个劳力士啊，还有 LV 包，未来呢也是有望零关税来办理，而且这个小家电也加入名单，所有的免税商品呢从1900种增加到6600种，而且全部都纳入每年的10万元人民币免税的购物额度，而且是不限次数。那当地海南人是怎么看呢？其实啊也是相当乐见的，因为当地的物价本来呢就比这个广西还有广东省还要高，甚至啊有些这个电商平台的商品，如果是送到海南的话，也都没有免运。所以这个封关之后呢，将可以带动线下的实体消费成长。但是也有分析指出啊，其实短期来看，像是旅游、饭店还有航空业呢，都会直接受惠，因为刺激了当地的经济还有服务业，可以撑起这个失速的内需，把钱留在国内，把人留在岛上。不过啊，也是有这个经济学家认为说，这个呢都只是消费转移，不是创造钱呐，只是从这个境外回流到海南。就算呢可以帮这个中国经济止血，其实啊也止不了病根。不过呢，中国海南岛封关拼经济，但这个手摇饮可是关不住，是积极出海大举来抢攻美国市场。像是这个左上方的这个宁记啊，是专门卖这个柠檬茶的。不过啊，是为了迎合这个美国的口味，特别在创新品牌，而且口感上呢也会更甜。再来呢是右边的雪人图案，是以低价闻名的蜜雪冰城，他们呢是以招牌1美元的水果茶，成为全球展店数最多的餐饮品牌之一。接下来还有霸王茶姬，不止已经在这个美国纳斯达克挂牌上市，明年呢，他们还预计要在这个矽谷的心脏地段打造旗舰门市。最后呢，是这个沪上阿姨，还有这个茉莉奶白，人气啊同样也很旺。最近呢，也是近期在陆续赴美在开店扩张。但为什么要远渡重洋攻占美国呢？主要呢还是跟这个中国境内的茶饮市场竞争有关。以今年来说啊，整体的营收预计将突破300亿人民币，也就是1340亿台币左右。这个数字虽然说很亮眼，但其实啊，他们内部经济成长放缓，房地产危机延烧，这个整个餐饮的市场呢，早就已经饱和了。所以这些品牌呢，就开始往外走，转向一样拥有庞大人口还有消费能力的美国市场，希望呢可以把这个茶文化带出国外。不过啊，一样是饮品，但是这个中国茅台呢，却是不再风光。有这个囤货商就透露啦，前几个月啊，他们的行情呢，还有人民币2100，他一口气收进了100箱，结果呢，价格大跌，还一度跌破了人民币1500，等于前后亏了要台币130万。但是啊，也有业者认为说，这是属于短期的调整，或许到了这个春节前后，价格也有可能会再次起死回生。所以从相关的话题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啊，这个茶饮还是比酒精还要来得亲民，所以茶饮呢可以持续往外发光发热。我们谢谢琼慧加入到今天国际头条球现场。